婚礼的这一天，这十二年来辛苦跌跌撞撞的恋爱，能走向终点了，没想到居然才是个开始。从现在起，未来的日子不是说走就能走，不是吵架闹分手，除了爱以外，还有柴米油盐，还有每天每天要和这个人一起度过任何难关的决心。亲爱的，感情淡了，我们再培养；无话可说了，我们就再去找话题。觉得腻了，那就再重新认识；要是累了，就给彼此空间。我永远觉得你怎样都美，你变胖变老，我依然爱你。我愿意婚后对你比婚前还好，让你觉得嫁给我就对了。耶、yeah! ！到出社会工作，分隔两地，彼此鼓励成长，我们度过了漫长的11年。谢谢你给了我你的青春，也给了我你的未来。蓦然回首，手牵的还是你。今天我愿意用一辈子来保护你，照顾你。最后，我爱你。